美国目前参议院最年长的议员是高龄89岁的范士丹，他饱受带状疱疹所苦，正在治疗。由于他长期缺席司法委员会，导致拜登所提名的联邦法官人选进度延后。民主党议员也发出了逼退声浪，要求范士丹提早辞职。It looks to be a product.高龄89岁的范士丹是加州选区的民主党参议员，也是美国参议院司法委员会的成员之一。他曾带头通过数百项法案。美国司法委员会的21名成员中，有11名民主党议员和10名共和党议员。因此，范士丹的这一票对拜登提名联邦法官和司法部门官员任命具有关键的影响力。不过，今年3月初，范士丹宣布他正在接受带状疱疹治疗，之后就再也没有回到司法委员会。由于长期缺席委员会，民主党内已出现逼退声浪，要求这名资深议员尽快让出议员职务请辞。面对党内的不满，正在北爱跟爱尔兰访问的拜登总统13号透过白宫发言人没有对逼退问题做回应，而是对范士丹议员的病情表达关切。The President and the First Lady wish Senator Feinstein the very best and a speedy recovery.范士丹的任期到2025年结束，虽然他已经宣布将不再参加2024年11月的选举，但外媒报道，今年参议院的82次投票中，范士丹缺席了60次，其中有25次攸关司法人员审核的任命，包括3名加州联邦法院法官。目前，民主党党内要求范士丹提早辞职的呼声逐渐升高，希望能让委员会的投票顺利进行。如果范士丹果真的辞职，加州州长纽森表示，他将任命一名非洲裔女性来接任。公视新闻沈露佩编译。